醉落魄，宋·范成大。栖屋飞绝，绛河绿雾心明灭。烧香夜殿眠清月，花影吹笙满地淡黄月。好风碎竹声如雪，朝华三弄临枫叶。鬓丝缭乱观金折，凉满北窗休共阮红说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暮鸦散尽，归巢栖息，烟霭满天，天上的银河恍如罩上了一层淡绿的雾障，星星在其中忽明忽暗，闪烁不定，在清凉的树荫下点起熏香，然后拖来一张竹凉席，悠然卧寝其上。月上中天，洒下一地淡黄色的清辉，月光照在花丛上，筛下稀疏的倩影，姗姗可爱。悠扬的声乐阵阵飘来，声声悦耳。习习凉风送来阵阵细碎的声声，如微雪飘落，清凉无比。声曲三遍过后，在凉爽的清风中悠悠而止。风力渐渐强劲，吹乱了我的双鬓的银丝，吹歪了我的青丝头巾。如此好风，估计我那卧房的北窗早该充满凉意了，回去又可以睡一个好觉。